一博，你的快递。啊，原来是我的拯救者Y700平板到了。哇，它比一般的平板更加小巧。让我们来打开看一下。哇，性能超酷，外观也够酷。啊，我还发现了一个很有趣的设计，看到了吗？这个机身的背面有着非常炫酷的色彩和 3D 纹理，在光线下还有各种变化，酷。想不想和我拥有同款拯救者Y700呢？